大家好，我是邻家鱼妹，出来赶海了。今天天气很好哦，你看这天气，这风景太漂亮了。走吧，我们赶海去吧。鳗鱼吗？呀，被压在这下面的一条水管，看，我还以为是鳗鱼。这一条收了哈，这一条收了。 收获一条大白龙，没有，这个没有。看看这块大的有没有，大个的螺来一个，不要求什么，大个的。嘿，这下面，我好像看到一个螃蟹脚。哇！天哪，好大一只，好大一只，好大一只！小心点，小心点，不要夹我，不要夹我。 我的手放在它后背壳那边，后背壳好大的一只螃蟹，给它摁住了。哇！不要夹我！粗壮的手，好粗啊！天哪！哇！天哪！倒扣着抓！呀！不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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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在这！哎，给你摁住了哈！ 哇！上来了！哇，这大钳子，天哪，好大一只石头蟹！看，是石头蟹。这一路翻过的石头，看，拿来这边给大家看一下。看，夹了这石头下来，大不大只？这只螃蟹够大了吧？它夹这块石头不肯松，这石头你夹得住吗？看。 哇，这一只堪比大青蟹了，10岁至少是有了吧？这么大一只，你看5、6两的。这石头蟹其实它不会长这么大，这种大的很少见了。这一只的话，绝对可以卖个30块以上，30块以上，这么大一只。虽然说没有青蟹的贵，它这一斤还是比青蟹便宜很多，但是这么大只也少见，吃起来也不会输青蟹啊，是吧？ 我口水都要流了，收了！这上面有个垃圾，在这边海域比较干净，所以有碰到垃圾的话可以给它捡一下。像我家滩涂那边的就没救了，它垃圾太多了。好多人说我为什么都不捡垃圾，太多了，所以就不会去捡。这块看看，怎么可能这一块我也掰不开吧？1、2、3。 哇！下面有鱼！哇！是那个海鲶鱼！在这！它要钻回去了。超晚来了，在这边，这种海鲶鱼是旁边有2个毒刺的，是带毒的。你看这一条下面，哇，全部都是伤口。这条是怎么了？看，哦。 哇，它这尾部你看都受伤了，然后这边你看，这也被什么东西攻击过的，然后那也是全部都是伤口。我带回去锅里面给它用温水给它疗伤。不错，收了。你看，哇，19公，看，要死掉的，难怪了，那种姿势趴在那边。 收获一条那个死掉的19公也不错。呀，没有专业的工具，想给它弄下来很难。它的吸力是特别强的这种鲍鱼。现在我也躲在这边凉的地方纳凉了。我这找了一大排过去，然后连辣螺都瞧不到，算了，不找了。我们来看一下收获吧，来这边也挺久的。看一下今天的收获。 你看这一只超级大的石头蟹，桶里面还有一些螺，我就不倒了。今天螺捡了不是很多。这一条海鲶鱼，你看它身上好多伤口，一定要小心。这鱼死掉的，不管它，随便夹。反正回去我就给它炖了。这收起来了，走，回去给它炖了。那今天视频就分享到这，感谢大家支持哦，拜拜。